沙拉越选举硝烟四起，各政党火力全开，82个州选区全面开打，没有任何人不战而胜。由沙拉越华裔政治强人黄顺格领军的沙全民团结党 PSB 来势汹汹，进攻70个州议席。或许对一些传统的反对党支持者来说 ，PSB 搅局成分高，但莫迪卡民调中心研究经理陈成杰却认为 ，PSB 在半城郊选区的实力不容小觑。至于 PSB 能否在这一次的沙选成为黑马突围而出，也是关键所在。PSB 的这一次虽然只是竞选82个议席里面的70个议席，但是70个议席里面呢，我们发现到了很多的候选人，或者是他们那些焦点选区，都是之前沙越国政或者是 GBS 的资深领袖出来的，曾经当过国会议员、副部长、州议员、州部长，所以这样的情况下，我们相信这些所谓的这些政坛的资深的这些战将呢，在各自的选区都有他们的这个支持者跟那个网络，所以我很自然的，我们相信他对一些乡区，尤其是达雅选区呢，会有一些很强而有力的挑战，对 GBA 强而有力的挑战。然后我就先谈一下在福建南区的这个 BDU 的选区。我们知道这个 Muscatine 的这个国会选举在2018年的时候选举的时候已经就让行动党拿下来，然后这一次的选举呢，行动党没有参与，但是我们看到 PSB 他们还是有这个放了一些不少的这个候选人，尤其是大西比路这个选区有这个放这个 Dicky Luffy 的这个前朝的这个政治人物下来，所以他基本上会有一定的这个选票。如果他们选票没有分得太散的话，我是觉得在这个比达尤选区，也包括后面的其他的一些像芒蹦啊那种地方呢，可能就会出现很有趣的现象。因为现在我们还不清楚，到最后这个这么多角站，4角5角站，到最后选票的分散会多糟糕。如果任何一方有稍微多一点那个支持选票，或者他们有去保效应，然后或者是到最后有些地方可能局变内部也有局变内部的这个问题嘛。成员党之间也互相竞争，要想一席。如果出现扯后腿的现象的话，然后那个选票如果去到 PSB 或者是其他人的话，就会造成了所谓的这个反对党呢，尤其是 PSB 呢，有这个条件来胜出这样的选区。然后去到一些达雅选区，打个比方，在西拉曼跟卢布安杜那个地方。我们也知道卢布安杜国会选区已经是在上届选举中已经是让独立人士胜出了，然后这样的情况呢，我们自然会把这两个国会下面的这个5个达雅选区呢，就会当作是一个可能 PSB 能突围的地方，包括这个卢布安杜州议席下面的这个地方Ankilili Veronica Rayong 是之前也是独立人士胜出，然后进了人联党，在今天在跟这种就是王顺格去到这个今天的这个 PSB， 所以这种地方性的强人呢，我觉得 Veronica Rayong 可能还是可以在 Ankilili 这样的地方胜出。当然，他的带动会不会让其他的地方出现的一些松动呢？包括这个巴丹埃耶选区PSB 下的这个前国会议员William Bada， 所以这样的情况下，我会觉得这些达雅选区都会很有趣。然后去到中区的话，就是我之前有提到的，就是说可能就是 PSB 比较有把握的地方，包括上届选举的国会选区斯兰奥下面的两个议席，跟这个朱劳下面的两个议席，然后这些都是可能有他们机会突破的。如果我们再延伸进去的话，也看到这个所谓的这个 PIS 在党主席 Dan Massin 去世过后呢，他内部的能不能协调，会不会出现扯后腿，或者是今年互相竞争这个党主席的位置，造成的内部分裂，让所谓的反对党 PSB 或者是其他人有机可乘，这些我们都是要关注的。当然，我们也提到，就是PSB 党主席黄顺科在保安上的选区，也包括另外一个 PSB 元老，但是这次没参选的，就是张泰兴的选区，独栋他派了一个新的女候选人上，他这些选区他们能不能维持也带动旁边的这个议席呢？这个我觉得都是我们要去关注的。然后去到北区，然后我们就发现到他们在一些选区也不错的候选人哦，包括这个巴兰下面的这个马鲁蒂，就是这个议席，他们也派出了之前的这个议员出来选，所以我是觉得这些地方呢都是有可能是 PSB 可以突破的。所以当然他们有一些年轻的候选人，也有一些女性候选人。
这些人可能在一些地方上也算是不错的啊，已经有常年经营这个社区的，可能会有一些在 GBS 内部的问题之下，再加上这个其他的这个机会，包括疫情下的东西，他们是很可能还是都有机会突破的。分析了南中北沙的战况，那宣称要执政沙拉越的 PSB 有可能达成他们的目标吗？如果单独靠 PSB 要拿下政权，可能会有些挑战，因为在城市选区呢，在古晋啊、四乌呢，或者是包梅里，过去传统上所谓的西门，就是民主行动党呢，会有一定的这个根基，他们可能会在那边有一些冲突，那有些地方也没有，但是他们可能会有一定的这个基本盘在那边。如果单纯 PSB 可能的话，就可能没办法执政，他们可能会拿下最多的这个议席。当然，他到最后能不能跟西门这里和谈判主联城政府，这个我们还观察。到最后，我们也要看 GBS 内部的这个问题会不会发酵。